这一火锅，那不知想吃啥喝啥，大伤脑筋。咱老百姓们这晚上真呀真高兴，千家万户响起是一个声音，电视里小鲜歌星别足了劲儿，别管他喝啥吃啥，人家都很开心。咱们老百姓啊，今儿个要高兴，咱们老百姓啊，今儿个要高兴，咱们那个老百姓啊，今儿个要高兴，咱们那个老百姓啊，哦嘿，今儿要高兴。